正常你早上营业前要做什么？对，还要拍这些。那开店前，我们先做整洁。整洁的部分会有扫地、拖地、擦桌子、擦手机、擦配件墙这些等等。在三星智慧馆的一天正式开始了。在一大早，他们需要先做好清洁动作，因为他们知道有好的清洁跟完善干净的环境，可以带来更棒的一个购物体验。那疫情后，其实大家蛮注重这一块的，特别是有指纹的时候，人家就会觉得，上一个人拿过好像没有很干净。客人离开手机面前，同仁有空就会去帮忙擦，避免另外一个客人要使用的时候，可能上面就都是指纹。本身的台面它是白色的，所以其实干净啊、脏啊，其实很明显。我们这边已经算展示很多机型了。就大家都想要看实际的颜色，这个做跟以前比起来已经好很多，因为最一开始是那种立着的，然后现在是做这个直立式的，所以你就比较不会看到充电孔，我觉得看起来比较美观。这个它就是它之前到现在有出过的表带，然后就是各式各样的样子、材质。那客户通常需要试听之前，我们都会先帮他做清洁，那以防万一，就是客人试听之前再给他清洁一次，客人也会比较安心，因为毕竟这个是比较个人的用品。其实除了清洁工作，他们在开店前还需要把前一天顾客销售的资料登录，确保手机的保固完成。那就是要透过它一样这个平台去用它的资料有没有登录完成，可以用它的 iMe 序号去查。每一只手机呀，都会有自己的身份证，它的话这个叫 iMe， 每一个的 iMe 都会是不一样的。那你不用担心说你买到拆封机这些的，因为这只手机只要在这边销售出去了，就不可能在其他的地方做入库。客户资料就是前一天购买的客户，我们会打在 Excel 的表格做一个留底，之后客户如果要查询他什么时候购买的呢，都查得到。像是如果有旧换新啊，也都是要在这边做填写。当正式开门之后，就会有客户纷纷进入店内，甚至还会有客户在开店前就在外面排队，或者是打电话来门市提前咨询。刚听到在问记忆卡，刚电话问什么？有没有卖记忆卡？客人问说有没有卖记忆卡，通常不会开门前接电话。那等开店了之后，就会开始有陆陆续续有一些客户进来。客户进来之后呢，会有看需要什么服务的，有些是要询问问题的啊，有些要购买商品的都会有。通常要维修的，甚至有一些会在门口等的。这是体验礼，来体验 S24就可以拿。然后他这次来了，好像来了蛮多个的。之前还有送过像 Flipper 体验的赠品是一个小废包，蛮可爱的。三星智慧馆的员工们定期都需要参加新产品的考核，在产品上市前，他们都需要通过笔试跟口试了解产品的内容，以确保他们在门市服务客人的专业程度。最开心的事情，除了每个月领薪水以外呢，就是去上认证课的时候，可以在还没有发表之前，第一手拿到最新的手机，看到最新的功能跟科技。我们今天来上课啊？对啊，今天有那个 S24的消费者课程。课程是几点啊？我们是4点。刚刚是我们的博文讲师，然后他刚刚有讲今天是要上 S24的消费者课程。那讲师的话，他有针对课程；门市的话就是手机的培训，每个月都有线上的课程或是实体的课程可以上，甚至要考笔试、口试，确保每一个人员都了解这个产品。那考试的用意主要也就是为了要确保你知道这个产品的这些规格，你可以去跟客户介绍。因为我们考口试就其实就是把讲师当你的客户去跟他做介绍。因为蛮多客人他可能第一次来看看，第二次来看看，第三次他就确定要买了。他可能是犹豫型的客户，那就会依他的需求去跟他做介绍。他可能想要看相机。当顾客不太熟悉产品时，负责销售的 Emily 也会给他最佳的建议，让顾客用得开心。像这个就是上一代的机型。那也有些客人他可能他想要看到旗舰等级的平板，他不知道上一代还有。那他预算又不够的状况下，就会推荐他上一代的，那他也可以接受。
他可能就会考虑。门市其实也有提供之前旗舰区的选择，并且同样可以获得完整的保固以开立发票帮他登保固去算，所以保固一样会是2年。如果说没有客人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寻整体的环境。客人来来去去一定会拿手机起来看啊，会摸啊，上面一定难免会沾一些指纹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最一开始来做门市的人，只是觉得说，就想说只是来玩手机的心态来的。其实来门市了之后，发现其实蛮有挑战性的功能，因为每一个顾客进来问的问题都不一样，而且这些问题是不会先被蕊过的，甚至学长姐不会先教你的，可能都要你碰到问题的当下，才能去问，这个状况要怎么解决啊？去找到方法解决它。所以每一天都是在学习。知道什么吗？對我冇計領台妹啊。在门市工作其实没有我们想的这么简单，要有临危不乱的灵机应变能力。他刚刚一进来的时候，全程都是讲越南文，其实当下蛮慌张、手足无措的。之前也有发生，就是遇过就是外籍的朋友，然后在沟通上、翻译上有一些问题，导致客人误会，所以就觉得有一点害怕吧。